孩子总鼻塞、流鼻子，甚至因腺样体肥大所以叫打鼾。作为中医儿科医生，想告诉家长们的是，控制鼻炎是改善腺样体肥大的一个重要关键之一。今天分享一个门诊常用的通鼻窍的小方法。若你家的孩子有相关的这种困扰，点赞后并评论区回复我们要需要，我会分享详细的用法、不同年龄段加减原则及日常护鼻的小贴士，如饮食忌口、穴位按摩等等。用葱白搭配苍耳子、辛夷、白芷、薄荷为4味药，其中呢，苍耳子和辛夷是常用的通鼻窍的一个药。那么它的作用能散风邪、开鼻窍。白芷呢，我们可以散头面的风寒，并有止痛的一个效果。薄荷能疏风清热，让鼻窍通而不燥。葱白是辛温通阳的，那么饮药可以治大我们的鼻窍的一个病所。全方合用可以驱散鼻腔里面的风寒郁滞，对风寒引起的感冒、鼻炎、鼻窦炎、过敏性的鼻炎以及初发期的腺样体的肥大，那么均有一定的帮助。家长需要注意的是，那么中医一定要讲究一个辩证，药材用量需要根据不同的年龄、体质，那么这个孩子有无脾虚、内热来做一个调整。家长就我自行的抓药调理鼻炎是个持久战，让孩子作息有规律、休息好、吃得好是一个关键。这样的我们一个吃药和我们的作息生活有规律，这样的效果才会更好。